这是怎么做到的？抽取你的灵智，与我所存储的物质灵结合复制而成的。哦，这应该属于造物系吧？嗯。我怎么才能控制它呢？这是你的灵智，你知道怎么控制了吧？哦。你要怎么用它呢？当诱饵。这个空间，他们不主动带我们出去，就算开了我们也出不去的。而且分身是要收回的哦，不然会损耗你的修为。我知道，就先让他们以为我们能出去吧。你打算怎么做？我有没落仙人的本命灵石。嗯。进来的依然是他们两个，很好，找到了。是的，是你对。如果他能感应到我们，就放弃计划。你没有看到他们三个复原从屏风后面走出来就好。看来你闭眼只是假象啊，我还以为你他是所欲师，感应的几率很小。已经离开了吗？吸引他注意力的同时，让他产生不自信。别太自信呐，你们又不是空间系的，怎么知道我们出不去呢？他肯定会怀疑。酒仙。他们之中只有那位老先生能感应，所以只要不被看到，在他眼里，我们就已经离开了。在我回收灵体的一瞬间完成移动，用最快的速度躲到他身上。以我们现在的体重，他是不会有感觉的。只要不被发现，以他们两个的能力，无法判断我们是否还在这儿。不可能的，你在这看着，我去叫破老进来。这个空间由他掌控，能带人出入这里的也只有他，而出去后的未知环境才是关键。但既然他们找到了目标，那么肯定是在市区的某处。楼顶是几率最大和最有利的情况。在他没说明情况之前，他们肯定是松懈状态，不会注意到这个不到米粒大小的雕物。在千针斩断空间之前完成瞬移，我们就真的离开了。小黑，你没事吧？怎么了？好像是你朋友引起的。你不是说这空间万无一失吗？他们拥有我们不知道的能力，不能多加点小心吗？未知是可怕的，再强大的空间也无法完全防范所有能力。我现在也想不到有什么能力能从那里逃脱。赵司令应该跟里边看着他们，这帮不守信用的玩意儿。反正他们也不是我们的目标，不过我们要尽快动手。果然是在漫展边上。那接下来我们怎么办？我可没忘了你们也是来抢天明珠的。您真直白。那我们就此告辞了。不抢了。哎呀，这次我们合作的很愉快，希望下次见面的时候可以一起聊聊天。罗先生，我用其他东西交换上次给您的还灵石吧。怎么了？其实我可以根据它感应到你的大概位置。难怪你能找到我。真是不好意思。不打不相识嘛，印记我会抹去的，我还是能用它联系到你的，对吧？当然。这次又让你们白忙活了。修炼哪会一帆风顺的？那后会有期了。后会有期。可恶！大哥哥很强呢。可是你更强啊。山西，小白，你在干嘛呢？打比赛呢，可以赢限量款。那是……中间怎么什么遮挡都没有啊？这样过去一定会被他们看到的吧？早知道应该带个电话什么的。小白的号码我没记。为什么他们直接过去了？这样真不会有事儿啊？我观察过了，这里好像是个化妆集会，我们只要低调点，应该不会引人注意的。头了。感觉不对呀。什么情况？谛听，没感觉错吗？没有。双斩联盟，但那是双人游戏啊。规则是主机型任意游戏吧？我们只擅长这个游戏呢。你可以找一个队友。小白，你会这个游戏吗？我会走来走去，那也能凑棵数。小黑呢？
你认真的吗？我可以当你队友，但奖品只有一份啊。没事，我不要奖品。那样我会对不起队友，我还是和我朋友一起吧，大不了输了嘛。小朋友，我喜欢你。叔叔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会，不过我打得不好，一次都没赢过。没事，来吧。感觉赢了是不是会不大光彩？那也要认真加油。你们断线了。这样不行啊。好像很多人稀罕呢。